老包，暴雪很快就到，赶快收拾营地撤离。霍大老板，现在虫草的价格还不高吧？怎么这个时候来？你不会是想抢货吧？我公司科研团队预计，雪山将有气象记录以来最强暴雪，营地全部深埋1米以上。你们再不走，虫草和人全得完。这是数据分析。暴雪前锋48小时内进入雪区，风力超过8级，积雪深度1米起步。你自己看。你说暴雪就暴雪，我这些兄弟在雪山上待了大半年，刮风下雪天天见，什么天气没见过？这次不一样，我是全国最大中药材供应链平台的负责人，不会拿假数据骗你。那你想怎么做？高于产区收购价30%，全收，签合同现装车。霍大老板，我的虫草年后就能卖天价，你现在跑上来收，不地道吧？老包，我不是来跟你谈生意的，我是来救这些虫草的。暴雪的人，自己看天边那云。这句话我听过很多遍了，请回吧，霍大老板。我接到预警，二话不说，清空当日所有订单，10辆冷链车连夜开付，高于收购价2成全收，签合同现装车。这已经是我能给的最大诚意。可他们连气象报告都不看，就赶我走。霍老板，你这个价格是趁火打劫，我绝不会同意。兄弟们，看到没有？这就是霍大老板，拿到了批文，把虫草价格都炒到天上了，现在还跑到雪山来劫咱们老包的财路。你怎么跑出来了？不是在直播吗？包哥，你看，直播间3万人了，全在刷屏，粉丝们都说不能卖给他，你的虫草年后就是天价，别卖给他，挺住老包，年后天价，霍成是来趁火打劫的，包哥你别上当。霍大卵，你也看到了，这么多观众都支持我，我们的虫草凭什么贱卖？老包，弹幕帮你挡暴雪吧，我最后加价1成，你现在决定。家人们，你们说，虫草卖给霍成还是留到年后？弹幕刷起来，我看看大家怎么说。留到年后，支持包哥，霍成滚出去！直播间3万人在线，都反对把货交给你，你就是一个黑心商贩。我们老包说了算，你赶紧走吧。就是，我们跟着包哥干了半年多，不听外人忽悠。阿蛋说的对，现在卖了就是亏，年后至少翻2倍。老包，现在给我一个答复。包哥，你现在卖了，亏大了。你这些虫草挂到直播间销售，价格更高，利润更大。你确定？我确定，而且我1天就给你卖完。霍老板，你都听到了，阿丹直播间的价格比你们的收购价更高，我只能选择他们了。干得好！全部车辆原地掉头。霍总，这些虫草再冻1天就全废了。咱们10辆车开了6个小时才到这儿，不再争取一下？老包可能是被阿丹架住了，但他心里未必不想卖。机会我已经给过他们了，既然我教不会他们，那就让自然规律来教。暴雪不会跟人讲道理。全部车队掉头。霍总走好，不送！哈哈哈哈哈哈！家人们，错过今天就没了，直播间下单立减500。真卖出去了？榜一大哥已经下了10单，价值10万。包哥，你看这热度，1天我就能给你清完，比霍成的价格高出不知道多少。好，你赶紧卖，卖出去的抽成我给你加2个点，兄弟们全靠你了。兄弟们，咱们采药帮大丰收，阿丹1天就能把货全清，大家继续采，有多少我们卖多少，今天赚的钱过年全分了。全国第1的供应链平台又如何？还不是被我截胡了货源。你们只想着暴富发财，从来没想过后面即将到来的暴雪。这些虫草是采药帮大半年的血汗，可你们宁愿相信一个主播的忽悠，也不肯相信气象数据。霍总，要不要我发动公司资源对老包施压？
或者让其他供应商传话。来不及了，暴雪前锋已经进入雪区边缘。你现在找任何人传话还没传到雪先到了。那个阿丹的直播间已经卖10单了，恐怕今晚就能卖一半的存货。他就算是今天能卖完，靠什么运出去？您的意思是？冷链运输需要专业车队，恒温仓储需要专业设备，这2样，老包一样都没有。也就是说，他们卖出去的货只能退款，实际上1分钱也拿不到。不仅如此，老包他们无法把虫草运出去，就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价值几百万的虫草毁于一旦。那老包他们到时候人困在山上，虫草全冻了，大半年的心血算是废了。他们有2条路，第一条徒步下山，暴雪里走30公里；第2条原地等救援，但暴雪封山，救援队最快也要3天才能到。不管哪条路，虫草都保不住了。霍总，那咱们公司的虫草储备会不会受影响？我出发前已经安排其他产区补了货。这次上山不是为了公司，是为了救这些虫草，但他们不领情，那就没办法了。我给过你们2次机会，加价3成，你们都拒绝了，钱和命都分不清，那就等着被风雪毁于一旦。刘哥，你看什么呢？都站了快半小时了。这云不对，我在山上20年没见过这种云。什么云不对？我看着挺正常的。夹着青紫色，一团一团往下压，这不是普通大雪的云。气象站前2天发了预警，我当时没当回事儿。现在看这云，那预警是真的。刘哥，你想多了吧？老包那边阿丹还在直播卖货呢，我刚才刷到他直播间了，卖了不少。你信阿丹还是信你自己的眼睛？你抬起头看看那云，我跟你说了，20年我没见过这种云。阿丹嘴皮子利索，但他见过几次暴雪？那咱们怎么办？把虫草收好，我去打个电话。刘哥，你电话打给谁？霍琛。可是老包哥不是把他赶走了吗？你现在拨电话过去，不怕老包哥知道以后跟你闹掰？他翻脸，等暴雪来了，他连自己的脸都保不住。他信钱我不怪他，但我信命。命没了，虫草卖给谁？霍总，采药团队老刘打来的，说他的虫草要出手，声音很急。他说看着天变了，云不对。老刘，我是霍成，你说。霍总，我是采药帮老刘，我们这边的虫草您还收吗？价格低点都行。你那里有多少？100多斤，都是品质货。霍总，您能来吗？我怕来不及了。你等着，把虫草集中到一个帐篷，我马上到。通知车队，重新组织冷链运输，目标老刘营地。霍总，您真来了，答应了就一定会来。虫草在哪儿？清点组核验品质，装箱铺分等级装冷链箱，搬运组流水线装车，15分钟全部完成。合格。霍总，您这团队真厉害，我们在山里倒腾1个月也弄不出这阵势，这人手，这效率，这箱子都是恒温的，我这辈子头一回见。老刘，你比老包聪明，霍总此话怎讲？钱和命哪个重要？你分得清。霍总，不是我聪明，是我得给队伍一个交代。我这帮兄弟跟着我在山上苦了大半年，我得把虫草换成钱交到他们手上。你做到了。霍总，这恒温箱一台得多少钱？1台能买你3斤虫草。那你们这一趟10台恒温箱还有冷链车，油费过路费，收我这批虫草赚不赚钱？不赚。那您图什么？图你的虫草不冻坏，在雪里。霍总，全部验证完毕，品质全部合格，数量136斤，已全部装车。冷链箱温度、负亮度、湿度45。上车，暴雪要来了，山上的营地扛不住，时间不等人，我们立刻下山。霍总，谢了。说句心里话，老包那边要是也答应了你，现在该多好。咱们2支队伍一块下山，虫草全保住，多踏实。
每个人都有选择的权利，也要为自己的选择承担代价。我给过老包机会，他不信我。成年人选了什么路，就要走到头。老包那人平时就爱听阿蛋拍马屁，阿蛋天天在他耳边说虫草要涨价，老包听得多了就当了真。他信错了人，代价是他自己。霍总，暴雪前锋已进入雪区，风速每秒12米，温度骤降到零下25度，预计40分钟内覆盖全部营地。家人们别担心，很正常，雪山嘛，下雪很正常的。大雪封山，你们没有专业车队，没有恒温仓储，货怎么运出去？阿蛋卖一单，就是多背一单的债。霍总，你说老包他们现在知不知道雪要来了？知道了也没用，不到真正雪埋到1米高，他们是不会认识到错的。那暴雪来了以后，他们那边的人怎么办？困在山上，连求救都发不出去。这场大雪不至于人有危险，只不过他们团队的除草恐怕是要毁于一旦了。霍总，老包会来找你吗？会，但不是现在。等他亲眼看到虫草冻坏的时候，那时候他一定会来找我。霍总，暴雪来了，能见度不足3米。靠边停车，等这个风撕过去。全部靠边，等风撕过去。家人们，看这品质，看这成色，今天最后100单，手慢5。主播，外面下大雪了，快跑啊，快跑！你帐篷快塌了。家人们别担心，我们这边就是下点小雪，很正常，雪山嘛，下雪很正常的。包哥出大事了！喊什么喊？直播间怎么了？刚才不是还在卖货吗？订单到多少了？断了，信号断了。什么断了？你说清楚！手机信号，基站被雪压倒了，铁塔倒了，整个营地都没信号了，直播间也断了，所有订单全看不到了。你这手机直接坏了啊！手机用不了，直播也断了，怎么办，包哥？你那些下单的买家呢？你现在能联系上谁？一个都联系不上，信号全断。霍总，阿蛋他们的直播关了，这个时候山上应该是没信号了，雪太大了。你们团队做了一个正确的选择，成功保住了你们的采摘成果。全靠霍总你们团队及时运输，要不然我们哪里能跑得出来？虫草还在帐篷里，快去看看。这些虫草，要是全冻坏了，我们这半年白干了。我们当初就说卖给霍总算了，你非拦着，说年后天价，天价呢？虫草冻成这样，白送都没人要。包哥，虫草冻成这样，碎了一地，年前肯定卖不出去了，咱们这一趟白来了，半年白干。你说话呀！你刚才在直播间不是挺能说的吗？现在怎么哑巴了？你倒是说呀！你不是说有直播就能卖掉吗？你倒是卖呀！你卖的货呢？信号都没了，雪封山了，你告诉我现在怎么办？说！包哥，我也没想到暴雪这么大，信号断了，我也没办法。没办法，货成加2成来收是你拦着，说他是来劫财路的。是你直播间里煽动大家不卖的，你还记不记得你当时说了什么？这大半年也不下暴雪，谁也不能预测呀，谁知道这次气象预警这么准？阿丹，今天你必须把虫草给我卖出去，否则我们的损失就让你来赔偿。半年的心血就这么全没了。你当初在直播间说1天能清完，你拍着胸脯说年后天价，现在呢？天价呢？天价在哪里？包哥，我也没想到雪这么大，信号断了我也没办法啊，这暴雪谁预料得到？没办法，霍总加价3成来收的时候你说不让卖，现在你说没办法，就是你在直播间里说霍只是黑心商贩，说他是来趁火打劫的，现在虫草全冻了，你倒是拿钱出来赔呀！你们就是把我卖了我也赔不起啊，这么多虫草，我倾家荡产也赔不起。今天你必须给出办法，给不出，
就给我留在这雪山上！等等，包哥，我给霍总打电话，他是全国最大的中药供应链平台老板，他说不定还有办法，我去求他。包哥，咱们当初把霍池轰走了，他加价30%咱们都不卖，他现在还能接电话？打！你现在就打，开免提，让所有人听着。要是霍池不收，我们再跟你算账。哪位？霍总，我是阿丹，您那边还收虫草吗？我们不要提成了，成本价就行，您给个价，什么价都行。阿丹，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冻货你要卖给我？霍总，我是老包，虫草冻了，全冻了，我就想问问你还收不收？什么价都行，只要能出手。老包，我给过你2次机会，暴雪来之前我加价30%全收，现在虫草冻坏了，药效全失，白送我都不要。你账户里有钱，你直播间赚了那么多打赏，把你的钱拿出来赔我们。就是毁了我们的虫草，你也别想好过，把你网红账号里面的钱都转出来赔给我们。对，你今天不把钱转出来，就别想下山。你们别乱来，我账号里的钱不是小数，但你们动我手机没用，密码只有我知道，你们打我也没用，钱转不出来。阿丹，刚才电话你听到了，货场不收，你不给出解决办法，今天你别想离开。等等，包哥，还有一个人，全国第2大中药供应链平台的老板江红。江红，他不是霍城的死对头吗？他能收冻坏的虫草？能，我认识他的渠道经理，江红专门回收这种半废品虫草，他做修复翻新之后高价卖。你确定这个江红是正经生意人吗？修复翻新虫草，这不是骗人吗？他的翻新技术全国第1，修复之后品相跟新的一样，到时候价格翻倍卖出去，消费者根本看不出来。你现在找江红，如果这次还不行，你倾家荡产也得赔我们所有损失。阿丹，你不是在雪山直播吗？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刘经理，我这边有一批虫草，品质稍微有点瑕疵，但量很大，你们江总收不收？瑕疵？什么样的瑕疵？你说清楚。我们江总做生意讲究透明。颜色有点发黑，品相不太行了，但药用价值肯定还有的，品质绝对能用。动了吧？雪山暴雪，虫草冻坏了是不是？刘经理，你怎么知道？你的直播我看了，你等着，我去找老板。这事儿我做不了主。包哥，这个江红能靠谱吗？他都知道虫草冻了，还会收？希望能有个好结果吧。阿丹是吧？虫草冻到什么程度了？你说实话。江总，颜色发黑，品相不行了，但药用价值肯定还有的。我们量大，价格好商量。5折，我按市场价5折收购。5折？霍尘当初加价30%全收，现在5折还要求着他。但我有一个条件，你们团队必须全程参与修复流程，并且签一份免责协议。翻新过程中虫草出现任何质量问题，全部责任你们承担。老包，你在旁边听着吧，你考虑清楚，全行业只有我江红敢收。你答应了，至少能拿回5折的钱回家过年。我答应了。识时务，3天之内我派人来拉货。记住，这件事不能让霍城知道。霍虫加价30%你不卖，江红5折你还得感谢人家。阿蛋，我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一件事就是信了你。霍总，雪山那边的老包他们给您打电话了。虫草药效全失，我如果收了他的货，就是在砸自己的招牌。但我不收，他一定会去找别人。这个行业谁敢收冻坏的虫草？不，江红专门做这种生意。他这样做早晚要出事儿的吧？对，冻虫草的核心药效已经没了，修复只能修复外观。他把这种货往市场上放，就是自取灭亡。老包，这品质真够呛的，黑成这样，修复工序至少要加3道。刘经理，修复以后品质肯定能上去，到时候品相恢复了，价格上来了，咱们也能长期合作。那当然，不然怎么卖的比霍城还便宜？修复成本低，价格压得下来，经销商抢着要。
包哥，货拉走了，咱们可以下山了。货是拉走了，但我这心里比货没拉走的时候还空。包哥，你这话什么意思？江总收了，咱们至少能拿回5折的钱，总比全烂在雪里强吧？霍晨当初加价3棚全收，你不让我卖，现在5折出货还要签免责协议，出了事故还是我们扛。霍总，老包和江红公司交接过程我全程录像到了，全部保存好。这批货是毁灭江红最关键的证据链。老板，我刚才和几个摊主下了订单，全是优质产品。很好，让公司的采购团队来配合摊主送货。霍总，老包在那边呢。家人们，看这品质，雪山直采，全是好货，下单还有优惠。霍大老板，我的虫草你不收，有的是人收，我们团队一样能好好过年。我们包哥现在可是江总的供货商了，江总的平台全国第2，生意好得很，不比你们差。曾经我加价3成来收的虫草，你5折出了，你管这叫生意好？霍总，你别乱说，我们和江总是战略合作，这次5折是试水，下个产地季价格翻倍。霍总这样大人物，怎么为难老包这样的小团队呢？江红，你们公司做这样的合作，我看长久不了。我们公司不和你们公司一样，只收最好的产品，人家辛苦半年的虫草，说不要就不要了。我们做的是良心生意。中药产业就是要使用最优质的产品，对用户负责。我们对每一根虫草负责，所以我们是第1，你们是第2。霍总，我们对江红渠道流出的修复虫草做了全面检测，结果全部出来了，外观确实修复得不错，普通消费者和经销商用肉眼根本看不出来。有效成分呢？虫草素和虫草酸的含量不到正常虫草的3成。3成？这种货吃进肚子里，别说治病，不害人就不错了。霍总，刚收到最新消息，江红那边已经开始向20多家小型经销商铺货了，价格确实比我们低3成。我们的经销商什么反应？我们签约的经销商打电话来问能不能降价，而且他们联合提出希望我们召开经销商会议。经销商会议可以开，但是价格我们1分不降。霍总，这样会不会流失客户？3家经销商已经明确表达了不满。流失的是贪便宜的客户，留下的才是真正做品质的。你通知所有核心经销商，3天后召开会议。另外，把这份检测报告复印出来，会议当天发到每一个人手上。霍总，那江红的翻新计划要对外公布吗？不用，先把报告给经销商看，让客户心里有底。霍总，江红那边的虫草价格比我们低3成，我们下线200多家药店已经开始问能不能降价了，我们压力非常大。是啊，霍总，我们也知道品质最重要，但价格差距太大了，消费者不懂啊。我可以理解你们的销售压力。霍总，我们不要求降到和江红一样低，但能不能适当调整，哪怕降1成也行，让我们对下线的药店有个交代。霍总，我们跟了您5年了，从来没有提过降价，但这次江红铺货的速度太快了，我们等不起。各位，你们手上的就是江红修复虫草的成分检测报告，有效成分含量不到正常值的3成。霍总，这数据是真的吗？每一组数据都有第三方检测机构盖章，第3页还有化学试剂残留的检测数据，第4页是公证文件。霍总，这种东西对身体百害无一利。对，这种低价劣品绝对不能让它继续在市场上流通，毁的是咱们全行业的生意跟名声啊！你们说的没错，江红这么做是对我们整个行业的一次大冲击。霍总，我们相信你。接下来需要我们怎么做？先不声张，以免打草惊蛇。我会整理证据。
把这种有机溶剂的毒力学报告也附上，长期服用会对人体造成什么危害，全部写清楚。明白。我今晚加班，全部赶出来。霍总，全国中药产业链招商大会的正式邀请函到了，组委会确认您的参会席位在第1排主位。江红也参加了吗？参加了，而且他已经放话出来，这次要在招商大会上把咱们行业第1的位置取代。行业第1的位置，我从来没想过能一直做下去，但是也不是江红这样靠卖假货的人能做的。霍总，还有一件事儿，组委会那边刚通知，招商大会的企业展示环节，江红申请了第1个上台。他这是想抢占第1个发言的位置，先入为主，一开场就把低价策略砸出来，让他第1个上台。第1个上台的人说的每一个字，全行业都记得最清楚。等他把自己吹到天上的时候，我们再拿出检测报告。媒体那边，江红联系了10几家媒体，准备在招商大会现场发通告，给他们的低价虫草造势。他造的势越大，翻车的时候看的人就越多。用5折收冻坏的虫草高价卖给经销商，我倒要看看江红怎么把这些事儿边缘。江总，我托了好几个人打听，货车那边好像在做什么检测。货车这个人做事从来不按常理，他测的如果只是药效含量，我不怕，但我怕他测别的东西。别的东西？江总，您指什么？修复工艺中用到的化学试剂，那可是食品安全问题，到时候整个公司都会被查封。那江总，我们现在怎么办？叫技术部把修复工艺中用到的所有化学试剂的进货记录全部销毁，一本不留。我马上去办。江总，还有一件事儿。江总，霍成被安排在最后做总结发言。等最后发言的时候，经销商已经被我签了大半，他再说什么都晚了。那霍成手里会不会已经有我们的把柄了？修复虫草从外面看和正常虫草一模一样，进货记录全部销毁，仓库清空了，他没有证据，说再多都是诽谤。霍总，我们安排在江红那边的人刚刚发来紧急消息，江红正在销毁化学试剂的记录。正说明他心虚。一个做正经生意的人，为什么要连夜销毁进货记录？他销毁内部记录，对我们手上已经掌握的检测数据有没有影响？我们的证据会不会失效？我们手上的是从他渠道流出的产品检测数据，是第三方检测机构的公证报告。这些数据不是他销毁记录能抹掉的。江红，你妄图在招商大会抢了我们公司行业第1的位置，却不知到时候才是你的末日。霍总，别来无恙。听说你们雪山那边今年的货源出了点问题，老包那批货您没收吧？货源稳得很，不劳江总费心。霍总，大家都是做这一行的，明人不说暗话。我今天带来的虫草品质不输你，价格比你低3成。价格低3成，品质能一样吗？招商会完了我就正式发布，到时候你看看，全行业的经销商是找你拿货还是找我拿货？那我就拭目以待了，江总。咱们走着瞧就好了。霍总，那个江红刚才又跟你说什么了？他说今天要把我的行业第1拿掉。霍总，你放心，俺老刘带着40个兄弟坐在你后面。今天不管台上说什么，我们40个兄弟全部站在你这边。坐稳，你带来的40个兄弟，今天会是全场最亮的风景。文件都带齐了，全部带着，一份不少，随时可以把江红一击击溃。在座的各位经销商朋友、各位媒体朋友，我今天给大家展示的是我们公司今年主推的虫草产品。大家可以看大屏幕，这品相、这色泽，每一根都是精挑细选。在全国市场上，能拿出这个品质虫草的，不超过3家。这就是市场上已经开始销售的新虫草了吧？对，销量非常好，听说已经超过霍成那边的销量了。但我要告诉大家一个更震惊的消息，我们的价格比市场上同类品质的虫草低3成。霍总，看到这么低的价格，
您的团队也要考虑一下，换一个合作伙伴了。江红今天看样子是真要掀桌子了，直接点名货车。货车都被他盯上了，今天有好戏看了。霍总，现在台下很多经销商都不看好我们怎么办？江红，你们的产品永远都不能和霍总的相提并论，你们那个价位的货绝对有问题。老刘，你的货都被霍晨买走了，你当然站在他那边，你说什么我都不奇怪。各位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为什么同样的虫草，霍晨卖的比我们贵30%？这30%的差价，是不是他霍城吃回扣？霍总，你得给我们一个解释。霍城，我们的钱都让你赚走了。我们公司一直做的就是品质生意，这30%的价格差，是因为我们收购的都是层层把关的优质虫草，价格就高。各位，我们公司用的是更低价的虫草来赚取更多的客户，这就是我们公司为各位经销商提供的诚意。霍总，对不起了，我们是小本买卖，哪边便宜我们去哪边。霍总，对不住了。两位，我给你们提一个醒，便宜没好货，招商大会最好别急着下单。各位可以去我的展台亲自查看样品，看完了你们就知道我江红的产品值不值得你们放弃霍城。霍总，他这么明目张胆的挖人。霍总，已经超过10个人去他展台了，他这是在当着所有媒体的面挖我们的客户。等他把戏演完，越多人看到他的样品，翻车的时候就越多人记住，那样我们的证据拿出来才更有力。这个展示盒里的虫草和各位将来收到的货品质完全一致。我江红今天可以当着所有人的面做这个承诺。你能保证产品的质量和售后吗？我江红今天把话放在这里，如有任何一根不合格，我10倍赔偿。1分价钱1分货，你们的价格这么便宜，肯定有猫腻，天上不会掉馅饼。老刘，你别急，你没见过低价好货，不代表没有。时代变了，老一套行不通了。江红说的有道理，霍池这些年的价格确实比行业平均水平高出一阵。我们一直以为是品质溢价，现在看来可能不全是。如果江红的货真能维持这个品质，签它确实比签货出划算。我也这么想的。如果江红真的能打破垄断，让虫草价格整体降下来30%，对我们所有经销商都是好事。这样的话，我们的利润空间直接大了一截，消费者也能买得更便宜。霍总，刚好现在经销商都在，你也讲一下你们公司的产品吧，不能让我们一家独秀啊。我们公司的每个产品都可以溯源，每个产品的质量都有保证。但是据我所知，江总的收购价可是比我们低得多。收购价低是我的本事，说明我江红在行业里有面子，说明采药人信任我，是吗？那你能不能当着所有人的面告诉大家，你5折收来的是什么货，从谁手里收的？各位，霍城就是眼红，我收的都是好货，请几位经销商代表上台，你们现在近距离查看我们的样品，品质如何？你们来说。这品相确实没话说，颜色、饱满度、端面的虫体完整度都到位，和货车那边的不相上下，价格还低30%。如果我们签了江红，利润空间确实好多了。江总，样品我们仔细看了，品质确实过关，没什么问题。霍城，事实说明一切。你口口声声说质量第一，说价格高是因为品质好，实际上你根本就是一个黑心商贩，你赚了全行业3年的超额利润。货城卖那么贵，原来是想多赚我们的钱。我们这些年多付了多少冤枉钱？看来以后要多考虑江红了。品质一样的话，谁便宜跟谁，这是做生意的根本道理。3个代表，每个人都仔细看了样品，每个人都说没问题。看来江红的货确实没问题，价格又便宜30%，不签他签谁？霍晨这次是真的碰到对手了。江红有备而来，每一步都压着霍晨打。霍晨看来是真的没有底牌了。霍总，这么多人看着，经销商看着，媒体记者也看着，你总要给大家一个交代吧。各位，展示环节到此结束，接下来进入签约环节。
愿意和我们江红公司合作的经销商，请到右侧签约区。霍总，您不打算说点什么吗？您看看，这么多经销商选择了我江红，今天你们恐怕是拿不到订单喽。看来霍成的公司确实落后江红了。之前卖那么贵，赚我们那么多钱，现在被江红当众揭穿了，当然不敢说话了。我们也过去签约吧。各位，今天你们选择我江红，就是选择了更低的成本和更高的利润。从今天开始，中药供应链行业变天了。你别在那里小人得志。你一个秘书懂什么？霍总，你不会要站在女人后面吧？你可是行业第一的老板，让一个秘书替你出头，不嫌丢人？霍成连话都不敢说了，这什么行业第一，被江红当众羞辱都不还手。看来江红取代霍池是板上钉钉的事儿了。江红，我现在给你最后一次认错的机会，当着全行业的面公开认错，否则就别怪我无情。认错？我有什么错？霍总你是急疯了吧？看来霍总还是不服气。这么多经销商选择了我们江红公司，您心里肯定不痛快。要不然霍总亲自看看吧，学一学同行，长长见识。给你机会，你不珍惜，那就别怪我了。霍成真的听江红的上台了，他真的上去了。他这是要做什么？难道要在台上跟江红面对面硬刚？今天这场戏越来越大了。霍总，请吧，随便说点什么都行，反正你今天是输定了。我准备了这么久，就是为了今天。开始吧，把文件都发给大家。霍成，你什么意思啊？你让他们发的是什么东西？江红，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是你自己没把握住。大家手里的东西，就是江红能够低价销售虫草的真正原因。霍总，这些文件是真的吗？江红卖这些假虫草，这是要让我们大家死啊！江红，竟然卖给我们这么劣质的产品，这些东西吃了可是会出事儿的。各位经销商，江红是在用动货翻新，坑骗在座的所有人。你们手里拿的就是证据。伪造，这全是霍成伪造的证据。他为了独占市场，不惜恶意诽谤竞争对手。各位千万别信他。江总，报告上盖着 CMA 认证章和公证处钢印，你说伪成就伪造？那你倒是说说，你家虫草的有效成分为什么不到正常值的30%？我们刚跟你签了意向合同，你要是卖毒虫草，我们全体经销商联名索赔。是不是伪造？验一验就知道。江红，你敢把展台的样品当场封养，送第三方机构盲测吗？只要有一根达标，我立刻退出这个行业。霍晨，你设套害我！我设套。雪山暴雪当天，你派3辆货车去山脚转运站拉冻坏的虫草，人证物证俱全。修复用的有机优残留，报告里写的清清楚楚。江红，你赚黑心钱的时候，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假的，这些都是假的，我们公司根本没有进货记录。江红，你还不认账，那我就让你死个明白。这监控里，收购发海虫草的人就是江红公司的采购经理，我见过他。不可能，那天明明没人盯着。江红，你销毁得了进货记录，销毁不了流向市场的产品，动了中药材的底线就得付代价。诸位，中药材是治病救人的东西，容不得半分掺假。今天我把证据摆在这里，就是要给全行业提个醒，靠投机取巧走捷径，迟早摔得粉身碎骨。霍晨，我要你跟我一起死！放开我！江红，故意伤人是犯法的，别一错再错。很快，监管协会的调查员会来问讯你。江红先生，我们接到10名举报，你公司涉嫌销售不合格中药材，违规使用食品添加剂，
请你配合我们回去接受调查。是他，是霍成诬告我，他买通了检测机构，他恶意竞争。举报材料、检测报告、监控录像，所有证据都已经同步提交给监管部门，是不是诬告，调查结果说了算。请吧，江先生。你给我等着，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我的妈呀，差点就进了这批货，这要是卖到药店，出了事我们得赔得倾家荡产。霍总，刚才是我们猪油蒙了心，他那点便宜差点栽了大跟头。您大人有大量，以后我们就跟着您干，只做正品货。看见没？霍总这才是做大事的人，不声不响把证据攥全了，一出手就把坏人连根拔起。霍总，刚才统计了一下，现场12家核心经销商全部续约，还有8家新经销商当场签了合作意向。江红那点客户，半天功夫全转过来了。正常，做生意没人愿意担风险，他们不是信我，是信正品的底气。还有个事儿，行业协会的会长刚才托人带话，说这次您揭发行业黑幕有功，年度行业模范的提名直接定您了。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对了，霍总，老包那边江红出事的消息估计已经传到他那儿了，您说他会不会跑？他跑不了，他欠的不是我，是那些买了劣质虫草的消费者。他要是聪明，就该自己来认错。霍总，我是老包，求您救救我！霍总，我错了，我鬼迷心窍信了阿蛋的话，又跟江红签了合同，我知道错了，您大人有大量，给我指条活路吧。活路是你自己选的，当初加价3成你不卖，转头5折给江红做翻新货的时候，怎么没想过活路？我糊涂，我被钱冲昏了头。霍总，江红被抓的事儿我刚听说了，我手里还有他给的修复流程单子，我全部交给您，我认罚。老包，你疯了！你把单子交出去，我们俩都得完蛋！你放开我，我要跑路！跑？往哪儿跑？全都是你害的！今天你不跟我去给霍总赔罪，我就把你扔在山里喂狼！霍总，这老包和阿丹，咱们见不见？见，但不是在这儿，让他们去公司总部等。老包，你傻呀！霍成跟江红是死对头，咱们去了就是自投罗网，他肯定会把咱们一起送进去。送进去我也认，总比躲躲藏藏一辈子强。霍成是什么人？他连动货都不肯收，说明他讲规矩。咱们主动认错，总比被抓去坐牢好。包哥，那咱们这半年就白干了。白干也是活该。当初霍总冒着暴雪上山救货，是咱们自己把财神爷往外推，这都是报应。什么报应？要不是霍池多管闲事，咱们的货早就翻新卖完了。江总本事那么大，肯定能出来。你还敢提？要不是你天天在我耳边吹耳边风，说直播能卖天价，说霍成是趁火打劫，我能落到今天这个地步？收拾东西，明天一早就下山，去霍成公司请罪，该赔的赔，该认的认。敢跑，我打断你的腿！霍总，这是江红那边给的修复工艺单子，怎么泡药，怎么上色，怎么烘干，上面都写着。所有的事儿我都认，您要罚要告，我都没话说。你肯主动交出来，比江红强。霍总，我们也是被江红骗了。他说修复之后不影响药效，我们什么都不懂就信了。您大人有大量，放过我们这一次吧。雪山那天，你煽动老包拒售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你说我是黑心商贩，说直播间能卖天价，怎么现在不嘴硬了？霍总，我知道错了，这批货的责任我全担，该罚多少钱我都认。就是我那帮兄弟跟着我在山里苦了大半年，能不能给条活路？我没打算赶尽杀绝。动货翻新的主谋是江红，你们是从犯，主动上交证据配合调查，可以从轻处理，但行业禁令免不了。以后你们不能再碰中药材流通这一行。哎，我认。以后我就是回山里种地，也绝不碰这黑心生意了。至于你那帮兄弟，要是愿意踏实干活，可以去我名下的种植基地做工，按劳取酬。
不比挖虫草赚的少。霍总，您这是大恩大德，我老包这辈子都记着。你先起来，我不是帮你，是不想让一群劳力白白丢了生计。记住，做生意先做人。霍总，您真让他们去种植基地啊？这帮人当初可没少给咱们难看。他们只是贪，不是坏。他们没见识，被人煽动很正常。给条活路比赶尽杀绝更有用。行业协会的正式通知下来了，下个月的年度行业峰会给您颁发年度诚信模范称号，还要请您做主旨发言。行，你安排一下，顺便把西部产区帮扶计划的材料整理出来。峰会上我要宣布，西部产区就是那个海拔更高、产量更大，但一直被本地商贩垄断的产区。对，江红倒了，国内市场稳了，下一步就是下沉产区，把源头攥在自己手里。这只是第一步，中药材的生意不能只在国内打转。霍成先生率先揭发行业劣币乱象，坚守品质底线，是我们全行业的榜样。感谢协会的认可。诚信不是荣誉，是做中药材的底线。今天站在这里，我不是来领奖，是来跟大家宣布一件事。从下个月起，我们公司将启动西部产区帮扶计划，直接对接当地采药农户，建立直采基地。霍总，这是取消中间层层加价的商贩，让农户多赚钱呢。是啊，消费者也能得到便宜，还能让全行业的货源更稳，品质更可控。霍总有远见，我就知道霍总是干大事的人，别人都想着赚差价，他直接帮农户脱贫。霍总，刚接到西部产区那边的消息，本地有个叫张奎的药霸，垄断了当地80%的虫草收购，放话出来说，谁敢跟咱们合作，就断谁的活路。张奎什么来头？当地的地头蛇，手下养了一帮人，常年压价收农户的货，谁要是敢卖给外地商贩，就上门打砸。当地农户敢怒不敢言。有意思，刚清了一个江红，又冒出来一个张奎。咱们要不要先缓一缓？毕竟是人家的地盘，强龙不压地头蛇。地头蛇也是蛇，只要是蛇，就有7寸。通知下去，帮扶计划不变。下周我亲自带队去西部，我倒要看看这个张奎能不能一手遮天。霍总，您看，村里人都怕张奎，知道咱们是来收虫草的，没人敢搭话。这张奎这么嚣张，没人管吗？管不了啊，他手下人多，又跟镇上几个商贩勾着，农户的货只能卖给他，价比外面低30%。谁敢私卖，第2天家里的帐篷就得被掀了。大娘，这是怎么了？还能怎么？我儿子偷偷把虫草卖给了外地来的货商，被张奎的人知道了，上门把货砸了，还把我儿子打了。小伙子，你们快走吧，张奎的人马上就来了，被他们看见你们收虫草，麻烦就大了。你们是哪儿来的？敢来我们这收虫草？不知道这儿的规矩？我们是正规公司的，来考察合作，有什么规矩不能谈？规矩就是这儿的货只能卖给奎哥，外人想插手，先问问我们兄弟答不答应。张奎定的规矩，他算什么东西？你不想活了？回去告诉张奎，这个产区的虫草我收定了，有本事让他亲自来找我。你等着，你给我等着！小伙子，你快走吧，张奎心狠手辣，你打了他的人，他肯定带更多人来报复。大娘放心，他不敢把我怎么样。您这些虫草，我按市场价全收了。
真没想到啊，比张奎给的价高了30%还多，当场就给钱，太实在了。可不是嘛，以前卖给张奎还得看他脸色，挑3拣4压价。霍总这儿一根一根认真数，不压秤不压价。霍总，一上午就收了50多斤，照这速度，3天就能把镇上的货收完。就是张奎那边一直没动静，我有点担心。没动静才不正常，他肯定在憋坏。你安排人轮流守夜，猪草连夜装车运去县城仓库，别留在镇上。好，我马上安排。谁？把货全砸！我看他们还怎么收！货呢？怎么是空的？霍先生，多亏您提前举报，这伙人我们盯很久了，就是一直没抓着现行。这次人赃并获，够他们蹲一阵子了。辛苦各位巡防员，这些人长期欺压农户，垄断市场，早就该抓了。我们会顺着这条线查，张奎是主谋，跑不了的。霍总，您太神了，您怎么知道他们今晚肯定来砸场子？张奎这种人，靠的就是蛮横立威。咱们抢了他的生意，打了他的人，他肯定要找回来。或提前转移，再报警守株待兔，他不上钩才怪。那接下来怎么办？张奎肯定不会善罢甘休。他的人被抓了，他就只剩一条路，亲自出面。霍总真是好手段啊！刚来2天，就把我的人送进去了。你的人打砸抢烧，触犯法律，进去是活该。张老板要是聪明，就该管好自己的人。霍总，做生意讲究个先来后到。这片产区我经营了10年，你一句话就想抢走，是不是太不把我放在眼里了？产区是展会的，虫草是农户的，什么时候成你的了？你垄断市场，压价坑农，暴力打砸，哪一条是正经生意？正经生意，在这地方，我就是规矩。你信不信？明天我就让全镇没人敢卖给你货。我不信。你可以试试，我倒要看看是你钱多还是我的人多。张奎，你以为你那些底儿没人知道？5年前你逼得李老汉跳崖，3年前你轰车价格坑外地上商，还有你吃够避税的账本。你查我？跟我作对之前，先搞清楚对手是谁。你那些破事儿，我随便拿出1件都够你蹲10年。给你2条路：第一，主动退出产区，把之前坑农户的钱退回去，我可以不追究；第二，我把证据上报，你进去跟你那帮兄弟作伴。霍成，你够狠，咱们走着瞧。霍总，他这是服软了。没有，他这种人不见棺材不落泪，明天肯定还有幺蛾子。明天咱们上山去最远的那个村子，张奎的手伸得再长，也管不了最偏远的农户。霍总，可把您盼来了。我们这儿离镇上远，张奎的人嫌麻烦，很少来，但我们的货也运不出去，好多都放坏了。表放心，以后我们定期上山收，价格跟镇上一样，当场结账。都出来吧！霍总真是来收虫草的，价钱跟镇上一模一样，当场就结账。各家把囤的货都报出来。霍总，您瞅瞅，这都是我们翻后山雪线采的，比镇上的货干净，条也顺。就是路太远，运不出去，放久了怕回潮坏了，正愁得慌。品质确实比镇上的货好。各位乡亲，光靠我上门收不是长久办法。霍总，您是用不上这么多货，我们少卖点也行，总比烂在家里强。我不是嫌货多，是嫌货太少。我想在这儿建个人工种植基地。那是啥？就是我们公司出技术、出本钱，你们出劳力，虫草种出来我全部包收，收购价只比野生货高，不会低。那感情好啊！哈哈哈哈，以后我们就不用再翻雪山冒险，在家门口就能稳稳赚钱。是，各位乡亲，我不光收你们的虫草，还想跟你们合作建种植基地。我出技术、出本钱，你们出劳力，
赚了钱大家分，比你们上山挖虫草稳当也安全。霍总，您说的是真的？不用上山挖，在家就能赚钱？当然是真的。下个月我就派技术团队过来，教大家人工培育虫草。霍成，给你脸了是吧？镇上抢我生意不够，还跑到山里来挖我墙角。张奎，你想干什么？这是我们村请来的客人，滚开！这儿没你说话的份儿。张奎，我给过你机会。机会？老子在这混了10年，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教我做事。今天我就把话撂在这儿，你要么滚出这个产区，要么横着出去。张奎，我们接到举报，你涉嫌寻衅滋事、敲诈勒索、偷税漏税，请跟我们走一趟，接受调查。是你举报的我！违法犯罪，人人得而诛之。你作恶多端，早该有这一天。乡亲们，以前咱们挖虫草看天吃饭，还被张奎欺负。现在霍总给咱们建了基地，教咱们种虫草，还包回收。以后咱们的日子肯定越过越红火。各位乡亲，中药品的根在产地，在农户手里。以后咱们一起干，把品质做好，把市场做大，让咱们西部的虫草卖到全国，卖到全世界去。霍总，西部产区第1个月的收官量就达到了往年的2倍，而且品质更优。加上之前的产区，咱们现在掌握了全国近60%的虫草货源，市场份额彻底稳了。货源稳了，下一步就是抓品牌。江红到了，市面上肯定还有不少小作坊造假，仿咱们的牌子。您是说有人造假？肯定有，咱们名气越大，仿冒的就越多。通知研发部加快溯源系统研发，每一根虫草都要能查到产地、采摘时间、检测报告。我要让假货在咱们的体系里无处遁形。霍总，不好了，南方几个城市同时出现了仿冒咱们品牌的虫草，消费者吃了之后出现了不良反应，现在都闹到药店去了。霍总，一共3个城市出了事儿，消费者都是在小药店买的咱们牌子的虫草，吃了之后头晕恶心。现在网上已经有负面舆情了，很多经销商都在问怎么回事。霍总，咱们的产品不可能出问题，每一批货都有检测，溯源系统也能查，这批出事的货肯定是仿冒的。是不是仿冒的，查了才知道。品控部立刻去出事的药店采样，送去第三方检测。市场部对外发声明，说明情况，承诺假一赔十，但先别把话说死。霍总，会不会是江红的手下干的？江红刚进去没多久，他以前的渠道经理还在外面，会不会是他捣鬼报复咱？有这个可能，但没有证据之前不要乱猜。老板，我们是霍氏药业的，听说你们这儿卖的我们品牌的虫草出了问题，麻烦把货拿出来我们看一下。这货不是从你们公司进的啊，是一个上门推销的人送的，说价格比正规渠道低2成，我一时贪便宜就进了点儿。包装仿的挺像，但防伪标不对，你们这是售假，知道吗？我真不知道是假的，那个人留了个电话就走了，我现在也联系不上他呀。真呛鼻子，这根本就不是虫草，是用虫草粉加胶压出来的，吃了不闹肚子才怪。霍总，结果出来了，出事的这批货全是假货，虫草素含量为0，全是淀粉和胶，还有重金属超标，就是冲着咱们的牌子来的。手段够下错的，用假货毁我名声，比正面竞争阴多了。已经查了供货渠道，是一个叫老鬼的人在操盘，以前是江红手下的渠道经理。江红倒了之后，他就自己拉了个队伍造假，专门仿咱们的牌子。老鬼，找到他的窝点了吗？目前只知道他在南方某个小城有作坊，具体位置还在查。他特别谨慎，出货都是层层转手，不露面。他不露面，就逼他露面。从今天起，霍氏药业所有虫草产品，每一盒都带有唯一的溯源2维码，扫码就能看到产地、采摘时间、检测报告、流通路径。假货没有溯源码，一验便知。霍总，那之前出现的假冒产品，你们打算怎么处理？我们已经悬赏100万，征集造假窝点线索，同时提醒广大消费者一定要通过正规渠道购买，发现假货随时举报，一经核实，假一赔十。霍总，
您觉得造假者会是谁？会不会是同行恶意竞争？不管是谁，敢碰中药材造假的红线，我一定追查到底。治病救人的生意，容不得半点黑心。鬼哥，霍城搞了个溯源系统，以后咱们的货不好卖了啊！消费者一扫就知道是假的。慌什么？他搞他的溯源，我们就不能仿溯源码，找技术部的人给我做假的二维码，导出来也能跳网页。可是鬼哥，他悬赏100万找咱们窝点，会不会有人告密啊？谁敢告密，我打断他的腿！咱们这作坊藏得这么偏，没人能找到。霍城想断我财路，没那么容易。他不是搞发布会吗？我就再给他添点料。霍总，不好了，网上突然冒出来好多帖子，说咱们的溯源系统是摆设，说咱们自己卖假货洗白自己。老鬼这是急了，他越跳越容易露马脚。可是现在网上舆论一边倒，好多消费者都信了，经销商那边也慌了。慌什么？真的假不了。你去联系平台，把那些造谣的账号都取证。另外，通知技术部升级溯源系统，接入官方数据库。假二维码根本扫不进去。他不是喜欢躲在暗处吗？我就把灯全部点亮，看他往哪儿躲。霍总，你悬赏的100万算不算数？算数。只要你提供的线索能端掉造假窝点，100万当场兑现。好，老鬼的窝点在城南废弃化肥厂后面的院子里，他每天下午3点会去查货，身边带4个人。你是谁？为什么帮我？我以前在他手下干，他坑了我工钱，我就是看不惯他赚黑心钱。信不信由你，自己去查。霍总，会不会是陷阱？老鬼故意引咱们过去？真假去看看就知道了。你联系当地的市场监管协会和巡防队，咱们一起过去。是真的，端了他的窝；是假的，也不吃亏。霍总，情报没错，里面就是造假窝点。我们已经安排人绕到后面堵着了，等老鬼一到就动手。辛苦各位，注意安全。老鬼这种人，说不定有凶器。行动！霍城，是你阴我！你用假货害消费者，毁我名声的时候，怎么没想过有今天？我就是看不惯你装清高，什么品质第一，不都是为了赚钱？我卖便宜点怎么了？便宜可以，但不能假。中药牌是入口的东西，你卖淀粉压的假虫草，耽误病人治病，就是谋财害命。霍城，你别得意，干这行的不止我一个，你管得过来吗？管得过来一个，就管得过来100。只要我在这个行业一天，就容不得假货横行。霍总，搜到了老鬼的账本，上面记着他的下线，还有几个小作坊的合作记录。全部交给监管协会，顺着这条线查，把所有造假窝点连根拔起。霍总，这次你可立大功了，端掉这么大一个造假窝点，还揪出了10几个下线，净化了整个市场。光端掉一个窝点没用，造假成本低，利润高，抓了一个还会冒出来下一个。霍总，那您的意思是？我想把咱们的溯源系统共享给全行业。共享？霍总，这可是您花了大价钱研发的核心技术啊！共享给同行，咱们的优势不就没了？优势不是靠藏着技术来的。全行业都用上溯源，假货就没有生存空间，整个市场环境好了，大家都受益。霍总，您这格局太大了，我马上回去跟会长汇报，就以您这套系统为基础，制定全行业的溯源标准。霍总，您居然真的把溯源系统共享出去了，好多同行都打电话来道谢，说您是行业良心。良心谈不上，只是想把行业做正。对了，老鬼的案子审得怎么样了？全招了。除了已经端掉的窝点，他还供出了3个省外的造假磨坊，警方已经去抓人了。估计这一波下来，国内的虫草造假能消停好几年。消停几年不够，要让造假的人永远不敢碰这一行，就得有严格的标准和严厉的惩罚。国内市场稳了，标准也有了，下一步该往外面走了。霍总，您是说出海？对，东南亚、欧美都有很大的市场。咱们的虫草品质这么好，不能只在国内卖。可是海外市场门槛很高啊，认证渠道、当地法规都很麻烦，而且还有国外的本土品牌竞争。麻烦怕什么？国内的妖魔鬼怪咱们都闯过来了，海外市场无非是另一场仗。第一站就从东南亚开始。霍总，你们的虫草品质确实好，比当地的货强太多了，就是这个价格有点高啊。陈老板，1分钱1分货。我们的虫草有效成分含量高，而且每一根都能溯源，绝对正品，贵有贵的道理。话是这么说，但当地消费者认便宜的货啊，你们刚来没名气，卖这么贵不好推。没关系，我们不急着走量，先把口碑做起来。
华夏来的虫草品质不行，都是假货。我们本土的虫草才是最好的。先生，话不能乱说，我们的产品有国际检测报告，有效成分比你们的高2倍。检测报告谁不会做？华夏货就是廉价劣质的代名词。我劝你们还是早点回去吧，这儿没人买你们的东西。这位先生，你说我们的货不好，敢不敢比一比？比什么？就比虫草素含量。咱们各拿样品，当场送第三方检测，谁的含量低，谁就当众道歉，说自己的货才是劣质货。我凭什么跟你比？你算什么东西？不敢比就闭上嘴。你可以不买我的货，但不能污蔑华夏的中药材。霍总，您太厉害了！这个人是当地最大的虫草经销商，平时嚣张得很，没人敢惹。嚣张是因为没碰到对手。东南亚市场，我们不仅要进，还要做到最好。霍总，刚收到消息，咱们的入关货物被扣了。当地边境稽查中心说咱们产品成分不明，要扣货调查。霍总，肯定是刚才那个安德森搞的鬼。他是本地商会的副会长，跟边境稽查中心关系好，他就是故意刁难咱们，不让咱们进来抢生意。太过分了！凭什么扣咱们的货？咱们手续齐全，检测报告也都有。强龙不压地头蛇，到了人家的地盘，被刁难很正常。那怎么办啊？货扣久了，品质受影响，而且展会就剩3天了，错过展会，咱们打开市场就更难了。他扣货的理由是成分不明。对，说虫草是新资源食品，没有当地的认证，不能入关。那就办认证，他要什么手续，咱们就补什么手续。可是认证周期很长啊，最少得1个月。常规流程是1个月，但如果有当地权威机构背书，就能加紧。陈老板，你在当地这么多年，认不认识中医药大学的专家？认识，当地中医药大学的李教授是研究中药材的权威，跟我是老朋友。好，你帮我约一下李教授，我想请他做我们的产品顾问，帮我们出具专业评估报告。霍总，你们的虫草品质太好了，虫草素和虫草酸的含量比本地的高出1倍还多，而且没有重金属残留，完全符合标准。李教授，实不相瞒，我们的货被边境稽查中心扣了，想请您帮忙出具一份专业评估报告，证明产品的安全性和药用价值。没问题，这么好的产品就该引进来。那些本土商家自己品质不行，就靠耍手段排挤外人，太不像话了。这个报告我给你出，帮你们走加级认证。那就太感谢李教授了。谢什么？好东西就该让更多人知道。我还想跟你们合作，研究人工培育技术呢。霍总，您太厉害了，一下子就找到破局点了。刁难不可怕，只要产品硬，总能找到路。霍总，不好了！安德森在展会上公开说咱们的货是假货，还说咱们是骗子公司，好多本来想合作的经销商都打退堂鼓了。各位，华夏来的虫草都是假货，有效成分极低，还有重金属，买他们的货就是砸自己的招牌。可是我看他们的样品挺好的，样品都是摆样子的，实际发的货根本不一样。我跟华夏人打了10几年交道，最清楚他们了。安德森先生，背后说人坏话，不是君子所为吧？怎么，我说错了？你们的货都被边境稽查中心扣了，还敢说自己是正规产品？安德森先生，话可不能乱说。霍氏的虫草我已经做过检测了，品质远超本地产品，完全符合安全标准。李教授都来了，他可是本地中医药界的权威，连他都认可华夏人的虫草。李教授，您怎么帮华夏人说话？我只帮事实说话。这是检测报告，你们可以自己看。霍氏虫草的虫草素含量是你家产品的2.3倍。天啊，差这么多，那安德森卖的也太水了吧！怪不得他一直说人家坏话，原来是怕被抢生意。检测报告可以造假，谁知道你们是不是串通好了？串通？那咱们就当着所有人的面，现场取样，当场检测。展会现场就有检测机构，敢不敢？现场比，必须现场比，给我们个说法，比就比。各位，结果出来了，1号样品虫草素含量为每公斤8.2毫克，1号样品各项指标均符合国际标准。安德森先生，别走啊，你的样品结果还没宣布，
2号样品为每公斤3.5毫克，2号样品重金属轻微超标。我的天，差这么多！安德森居然卖重金属超标的货，太坑了！我跟他合作了3年，怪不得总有客户反馈效果不好。霍总，之前是我们误会了，您的产品品质这么好，我们想代理。霍总，我们药店想先订一批货试试。霍总，边境稽查中心来电话了，认证批下来了，咱们的货可以放行了。霍总，咱们这一炮打响了，现在当地都知道华夏来的虫草品质好，好多客户点名要咱们的牌子。稳住，刚开始口碑最重要，品控一定要抓严，每一批货都要付钱，不能出任何问题。霍总，安德森那边最近消停了好多，听说他的客户跑了大半，都转来跟咱们合作了。他要是安分守己做正经生意，咱们各干各的；要是再耍手段，就别怪我不客气。霍总，不好了！当地几家媒体突然发了报道，说咱们的虫草是野生保护植物，违法采摘。现在环保组织都找上门了，要咱们下架产品。怎么会？咱们的虫草一半是人工培育的，一半是合法采挖的，都有手续啊！又是安德森搞的鬼，他自己竞争不过，就拿环保说事。那怎么办？环保组织在当地影响力很大，要是被他们盯上，很麻烦。怕什么？咱们手续齐全，合规合法。你去把所有的采挖许可、人工培育证明都整理出来，我亲自去跟环保组织谈。另外，联系当地的公益组织，我们捐一笔钱用于高原生态保护。身正不怕影子斜，他想拿环保抹黑我，我就把环保做成咱们的名片。霍先生，你们销售野生虫草，严重破坏高原生态，我们要求你们立刻停止销售，并且公开道歉。负责人先生，您先看看这些。这些文件是你们的人工培育基地证明？是的，我们70%的产品都是人工培育的，剩下3成野生虫草全部有政府颁发的合法采挖许可，每一根都能溯源到采挖区域和采挖人。就算是合法采挖，也会破坏环境。您说的对，所以我们公司每年都会拿出营收的1%，投入到高原生态修复和采挖区植被普种项目。什么？这次进入东南亚市场，我们也打算和当地环保组织合作，捐赠100万美金，用于东南亚高原生态保护。您说的是真的？当然，我们做中药材生意，靠山吃山，更要养山，生态坏了就没有以后了。霍先生，是我们误会了，像您这样有社会责任感的企业太少了，我们愿意和您合作，一起做生态保护项目。霍总，太好了！环保组织公开发声明澄清了，还夸咱们是有责任感的企业。现在网上的舆论全反过来了，咱们的品牌知名度更高了。霍总，您这招太绝了！本来是个危机，硬生生让您做成了宣传。本来就是实话实说，做企业不能只想着赚钱。霍池啊，好消息！国际中药材协会邀请咱们去参加全球峰会，还要请你做主旨发言。咱们华夏的中药材企业，这还是头一个。多谢会长。什么时候？下个月在欧洲，这可是咱们打入欧美市场的好机会啊！好，我一定去。东南亚只是第一步，欧美市场、全球舞台，我来了。各位同行，大家好，我是来自华夏的霍池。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品质与溯源，中药材行业的全球未来。这是我们过去5年在国内市场的品质管控数据，从雪山采收到消费者手中。每一根虫草都有唯一的溯源码。去年，我们的溯源系统在东南亚市场落地，这是实际数据。品质不是口号，品质是数据。霍先生，您的演讲太精彩了，您的溯源系统和品质理念我非常认同。我们公司是欧洲最大的中药材经销商，想跟您合作，把你们的虫草引进欧洲市场。卡尔先生，感谢您的认可。欧洲市场准入标准很高，我们也一直在准备。标准方面您不用担心，我们可以帮你们做认证，以你们的品质，肯定能在欧洲打开市场。霍总，咱们这就打进欧洲市场了，太快了！这只是开始，欧洲市场门槛高，消费者更挑剔，后面的硬仗还多着呢。霍总，好久不见，没想到你都混到欧洲峰会来了。不过我劝你别高兴太早，欧洲市场可不是东南亚。没那么好混，好不好混，试过才知道。安德森先生还是多操心自己的生意吧。
再不好好做品质，东南亚市场都没你的立足之地了。霍总，他怎么也来欧洲了？不会又想搞鬼吧？他搞他的，我们做我们的，只要品质过硬，到哪儿都不怕。全球市场的大门已经打开了。霍先生，你的产品认证申请被驳回了。什么原因？说你的虫草有效成分定义不明确，不符合欧洲的食品标准。其实就是当地的本土企业联合起来，不想让你进来。太过分了，标准都是人定的，凭什么卡咱们？欧洲市场排外很正常，他们定标准，咱们就用数据说话。可是认证机构那边态度很强硬，说不符合标准就是不行。当地几家大的虫草商联合起来给监管协会施压，就是要把咱们挡在外面。他们怕的不是我的货，是咱们的品质会抢了他们的饭碗。看起来霍先生胸有成竹，你想到什么办法了？是的，我需要卡尔先生的帮助。我希望您帮我联系欧洲的中医药研究院，我想跟他们合作做临床研究，用临床数据证明虫草的功效，比任何争辩都有用。这倒是个办法，就是临床研究周期长，成本高。成本不是问题，要做长久生意，就得把基础打牢。霍先生，你们的虫草品质比我们之前接触的都好，如果临床数据能验证功效，绝对能轰动整个欧洲。院长，我就是想跟贵院合作，开展虫草免疫调节功效的临床研究，所有费用我们出，研究成果共享。太好了，我们早就想做相关研究了，一直没有合适的样本和经费，这个合作我们答应了。霍总，临床研究要半年才能出结果，会不会太慢了？慢工出细活，欧洲人认数据、认研究，等临床结果出来，就是咱们彻底打开欧洲市场的时候。霍先生，当地媒体突然报道说华夏虫草重金属超标，吃了有害健康，现在好多消费者都在抵制中药材，你必须先给我们的合作经销商一颗定心丸。霍先生，我知道这是那家本土商搞的鬼，他们想借着舆论把你彻底赶出去。但是出于商业合作考量，我也希望你能给予正面有力的回应。简直是恶意抹黑！咱们的产品每一批都检测，重金属根本不超标。老套路了，造谣一张嘴，辟谣跑断腿。但这一次，我不会只辟谣。你想怎么做？公开检测，邀请欧洲最权威的第三方检测机构，当着媒体的面儿，对咱们的产品和本土品牌的产品同时做盲测，谁好谁坏，数据说话。这个办法好，可是他们会答应吗？他们不答应，就等于心虚，舆论会站在我们这边。各位媒体朋友，今天请大家来，就是为了澄清华夏虫草重金属超标的谣言。我们邀请了欧洲最权威的检测机构，现场对我方产品和几家本土品牌的产品做盲样检测。结果出来之前，我不做任何辩解，测就测，我们的产品绝对符合标准。各位，检测结果出来了，所有样品重金属含量均符合标准。其中3号样品各项指标最优，重金属含量远低于标准限值；5号、7号样品刚好卡在标准线上。请问几位本土企业代表，你们之前说华夏虫草超标，现在检测结果出来了，你们作何解释？这只是巧合。各位，品质不是靠嘴说的，是靠数据称的。中药材行业靠造谣抹黑走不远，只有踏踏实做品质，才能赢得消费者。霍先生，这一仗你赢得漂亮，现在舆论全反过来了，只是赢了舆论，真正的胜利要等临床结果出来。霍先生，太成功了！临床数据显示，服用你们虫草的受试者免疫力指标提升了30%以上，效果非常显著，而且没有任何副作用。辛苦各位研究员了。不辛苦，这么好的结果是我们都没想到的。我马上把论文发到顶级医学期刊上，到时候整个欧洲都会知道虫草的功效。霍总，爆了！
咱们的产品在欧洲彻底爆了，这1个月的销量是预期的3倍，好多经销商都找上门要代理，咱们的货都快供不上了。霍先生，我就知道你肯定会成功。现在欧洲市场，我们的牌子已经是高端虫草的代名词了，销量起来了，品控更要严，货源那边要跟上，不能断货，更不能以次充好。我果然没看错人，霍总你放心，我都安排好了。霍先生，恭喜您的产品在欧洲大获成功。我们协会正在制定全球区中药材品质标准，想邀请您作为华夏企业代表参与标准制定。荣幸之至。以前是别人定标准，我们跟着走，现在我们也有资格制定规则了。我认为标准应该按照我们欧洲的来，我们的检测技术最先进。我不同意，应该参考北美标准，更严格。霍先生，您怎么看？您是华夏最大的中药材企业代表，也说说您的想法。各位，标准不是为了限制谁，是为了整个行业更好的发展。欧洲标准严，但不适合所有产区；北美标准细，但太繁琐。把我们踩个遍，是想说你们华夏标准高，采用华夏标准吧？不，我想说的建议是，以有效成分含量为核心，结合不同产区的特点，制定分级标准，再加上溯源体系，确保每一批货都能查到源头。什么？好主意，这样既保证了品质，又兼顾了不同产区的实际情况。霍先生的方案很全面，比我们之前的提议更合理。是啊，溯源系统这个想法太好了，能从源头解决假货问题。既然大家都认可，那我们就以霍先生的方案为基础，细化全球标准。霍总，您太厉害了，几句话就说服了所有人，以后全球中药材的标准都有咱们的话语权了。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咱们这么多年踏踏实实做品质攒下的底气。霍先生，您好，我是北美草药的合伙人，我们非常看好您的公司，想给您投资10亿美金，帮您拓展全球市场。感谢贵方的认可，但我们公司目前不打算融资。10亿美金啊，霍先生，有了这笔钱，您能更快地占领全球市场。市场要一步一步做，钱要一分一分赚，靠资本催熟的生意根基不稳。霍总，10亿美金您都拒绝了？钱是好东西，但带不来品质，也带不来口碑。咱们的根在产地，在品质，不在资本。各位，今年是我们公司关键的一年，我们肃清国内造假乱象，制定了行业标准，我们走出国门，打进东南亚和欧洲市场，我们还参与制定全球中药材品质标准。但这些都不够，中药材是老祖宗留给我们的宝贝，我们不仅要卖产品，还要传文化，让全世界都知道，华夏的中药材是最好。当初我真是糊涂，差点跟霍总对着干。现在能在这干活，真是上辈子修来的福分。霍总，有个事儿。安德森联合了几家欧洲本土企业，还有之前江红的余党，凑了一笔钱，在东南亚和欧洲同时搞低价劣质虫草，想靠价格战把咱们挤出去。他们还不死心，而且他们还仿造咱们的溯源系统，做了假的溯源码，普通消费者根本分不清。玩来玩去都是老套路，低价、假货、仿冒。那咱们怎么办？要不要降价跟他们打？不降价，降价就是自降身价，中了他们的圈套。你去安排，启动全球正品计划。您的意思是，所有正规渠道的产品升级溯源系统，接入卫星定位数据，假溯源码根本做不了。对，联合全球监管协会，开展打假专项行动。他们想打价格战，我就跟他们打品质战。
我要让全世界都知道，便宜没好货，正品只有一个。我不知道这是假的，供货商说这是正品，价格便宜，我就进了点。老板，卖假货不仅违法，还害消费者。你看看这个，正品能跳转到官方数据库，有卫星定位的产地信息，假货只有个静态网页。原来是这样，我以后再也不敢卖假货了，我这就把货都撤了。这批假货我们要没收，还要对你进行罚款。霍总，东南亚端了3个大仓库，抓了20多个人，顺着线索查，都是安德森的人在操盘。很好，欧洲这边也端了5个窝点，继续查，顺着供应链往上摸，把他们的老巢端了。明白，我这就安排欧洲那边的人继续跟进。废物，全是废物！这么多窝点，说被端就被端了。老板，霍池的新溯源系统太厉害了，咱们的假码根本混不过去。消费者现在都认准了官方溯源，咱们的货卖不动了。霍池，又是霍池，我跟他势不两立。老板，咱们现在怎么办？货都砸手里了，钱也快烧完了。明的不行就来暗的，他不是重视品质吗？我就给他的货里掺点东西，我看他怎么收场。找机会把这个掺到他们的仓库货里，到时候检测出问题，我看他的牌子还怎么立得住。老板，这要是被查出来，可是重罪啊！怕什么？做得干净点，谁能查到是我们干的？快去！是。霍成，我倒要看看这次你怎么翻身。抓住了！霍总说的对，果然有人来搞破坏。安德森派你来的，我早就料到你们会来阴的。这个仓库就是给你们准备的圈套，人赃并获。你说，要是把这个交给警方，安德森会捞你，还是放弃你保住自己？我说，我知道安德森的计划。安德森先生，你涉嫌故意投放有害物质、商业诽谤、制假售假，证据确凿，我们会将所有的证据上交给执法机构。你就等着收律师函吧。这次真完了。各位，商业竞争要有底线，靠造假、靠阴招，永远走不远。我们霍氏药业永远把品质和消费者放在第一位。霍总，经过这次事件，您对未来有什么规划？我们会继续深化全球布局，明年会开拓北美和中东市场，同时我们会在全球建更多的种植基地，把中药材的产业链做得更完善。我的目标是让华夏的中药材走进全世界每一个家庭。霍先生，欢迎来到北美市场。我们相信，以你们的品质，肯定能在这里大放光彩。感谢各位的支持，我们会把最好的产品带给北美消费者。霍总，咱们现在已经覆盖了东南亚、欧洲、北美3大市场，全球经销商超过200家，是当之无愧的全球虫草行业龙头了。龙头不敢当，只是走得快一点。中药材品类很多，虫草只是第一步。您的意思是，还要拓展其他品类？对，枸杞、人参、当归这些好东西都要推出去。我们要做的不只是虫草生意，是整个中医药文化的传播。霍总，您可来了！您看，咱们这虫草长得多好，今年又是大丰收。不错，品质比去年还好。霍总，多亏了您，我们现在在家门口干活，收入比以前上山挖虫草还高，日子越过越红火。大家好好干，以后日子会更好。从雪山脚下的几车虫草到今天的全球产业，这条路走对了。让我们恭喜霍赤先生当选全球中药材协会副会长。霍先生带领企业坚守品质，
推动行业标准建立，把华夏中药材推向全球，实至名归。感谢各位的信任。中医药是全人类的财富，未来我会和各位同行一起推动行业规范化、全球化，让更多人受益于中药材的魅力。霍总，您太厉害了，短短几年就做到全球第一，太了不起了。运气好而已，主要是产品品质过硬。霍总，您现在可是享誉全球了。当初在雪山上的时候，谁能想到会有今天呢？当初上山，只是不想让好虫草冻坏在雪里，没想到走着走着就走了这么远。对了，霍总，下个月是雪山产区的采收季，您要回去看看吗？回去。霍总，您看，现在这儿都规范化了，有气象站，有管理站，采药人都持证上岗，再也不会出现当年暴雪困山的事儿了。是啊，当年我就是在这儿把霍总赶出去的，现在想想，真是糊涂。都过去了，人总要往前走。当年我只身一人上山，只想救一批虫草，现在我想守住整个行业的底线，把老祖宗的宝贝传向全世界。霍总，接下来咱们还有什么计划？建全球研发中心，研究中药材的现代化应用，建更多的种植基地，带动更多农户致富，把中医药文化传到世界每一个角落。霍总，我们的现代化提取技术有了突破，虫草素提纯率提升了50%，可以开发口服液、保健品等深加工产品。霍总，深加工产品的市场调研已经做完了，全球需求很大，尤其是欧美市场，对口服液类产品接受度很高。很好，深加工产品链立刻立项，年底之前推出第一款产品。霍总，有个情况，最近有几家国际资本在二级市场悄悄买咱们的股票，好像有恶意收购的意图。恶意收购？谁？领头的是之前被您拒绝过的那家资本，他们联合了几家机构，已经持股接近5%了。肯定是看咱们公司发展好，想摘桃子。想来摘桃子，也得看他们有没有那个牙口。通知下去，启动员工持股计划，同时联系长期合作的投资机构增持股份。想控股我们公司，没那么容易。霍总，还有个事儿，国外有几家药企也在做虫草深加工，据说已经申请了好几项专利，想卡咱们的脖子。专利战没关系，咱们的技术比他们先进，研发速度比他们快。你回去告诉研发团队，加班加点，把核心专利先抢下来，谁的技术硬，谁说了算。大家辛苦了，先吃点东西。霍总，您怎么来了？过来看看，专利申缴的事儿进度怎么样了？核心的提取工艺专利我们已经整理好了，明天就提交国际专利申请，比国外那家药企快至少半个月。好，辛苦大家了，加班费和奖金都翻倍。谢谢霍总。中药材不能只卖原料，要做高附加值的产品，只有掌握了核心技术，才不会被别人卡脖子。您放心，我们一定把技术攥在自己手里。霍总，我们投注比例已经很高了，理应获得董事会席位。我们有丰富的国际资本运作经验，能帮公司更快扩张。多谢各位的好意，但我们公司的理念是稳扎稳打，不搞资本扩张那一套。霍总，你别不识好歹。没有我们的资本支持，你的环球化能走这么快？公司的每一步都是靠产品和品质走出来的，不是靠资本吹出来的。各位要是看好公司，就安安稳稳做股东赚钱；要是想插手管理，对不起，不行。霍成，你别太狂，
我们要是联合起来减持，你公司股价会跌得很难看。公司的价值不是股价说了算，是产品和消费者说了算。你们要是想卖，我随时可以回购。霍总，您真不怕他们减持砸盘啊？怕什么？他们走了，反而干净。公司做好自己的事，股价早晚会回来。霍先生，恭喜您！您申请的这项专利是目前全球最先进的虫草提取技术，专利保护期20年。太好了，霍总，咱们赶在那家外国药企前面拿到了专利，他们晚了10天，白忙活了。是你们做得好，做技术就得争分夺秒。让我们有请霍氏药业董事长霍正先生为大家揭晓本次发布会的核心新品。各位来宾，各位媒体朋友，今天我们带来的是3款深加工产品。专利低温提取技术，虫草吸收力是传统炖煮的5倍，口服液日常养，胶囊便携，冻干粉高浓度。霍总，这款产品的功效比传统虫草好在哪里？这款口服液采用我们的专利提取技术，人体吸收力是传统虫草的5倍，而且服用更方便。我们做了3期临床，免疫调节效果非常抢摄。没用的东西，全是一群没用的东西！专利没抢到，股价还涨了。霍成这小子怎么这么难搞？老板，那咱们现在怎么办？明的不行，就来暗的。他不是刚推新品吗？我就找人抹黑他的产品，说有副作用。我就不信，他每次都能化险为夷。霍总，现在网上负面消息铺天盖地，好多消费者要求退货，欧洲和北美的经销商都在问怎么回事。肯定是那家资本搞的鬼，他们就是想搞垮咱们的新品。慌什么？真金不怕火炼。霍总，话是这么说，咱们该怎么办？你立刻发布声明，公布所有临床数据和安全检测报告，每一项都有权威机构盖章。那我呢，霍总？第一，邀请第三方机构对在售产品做全面吃检，全程直播。第二，起诉所有造谣的账号和媒体，追究法律责任。好，我马上去办。另外，查一下那些所谓受害者的身份，我倒要看看是谁在背后演戏。霍总，查清楚了，网上那些受害者全是雇的演员，诊断书是伪造的，背后就是那家资本公司出钱策划的，证据我们都固定好了。很好，召开记者会，把证据全部公布，同时提起诉讼，索赔1个亿。想跟我玩阴的，就要付得起代价。各位，这就是所谓副作用事件的真相。有人出于商业目的，恶意造谣抹黑我们公司。我们已经提起诉讼，要求造谣方公开道歉，并赔偿名誉损失1亿元。霍总，您有什么想对幕后主使说的吗？是谁，大家心里都有数。我只想说，做生意靠的是产品和实力，不是下三滥的手段。靠造谣抹黑，永远成不了气候。老板，对方证据确凿，咱们肯定输，1亿的赔偿是免不了的，而且名誉也会受损。霍成真是个硬骨头，算了，撤股吧，这人咱们惹不起。霍总，那家资本宣布减持退出了，咱们赢了。正常，他们亏不起，邪不胜正。霍总，您太厉害了，资本都被您打跑了，现在咱们公司股价又创新高，全球第1的位置彻底稳了。稳了还不够，企业要做长久，得有文化底蕴。霍总，你又有了新计划。下一步，启动中医药文化推广计划，在全球建中医药体验馆，让更多人了解中医药文化。霍先生，
这个体验馆太棒了，让我们真正了解了中医药文化，非常有意义。中医药不只是产品，更是一种文化和生活方式。希望通过这个体验馆，能让更多人感受到中医药的魅力。太神奇了！虫草汤真好喝，喝完感觉浑身都舒服。中医诊脉太准了，我胃不好，医生一把脉就知道了。霍总，太火了！第一天接待了上千人，好多人都问什么时候开第二家。那就开，每个大洲都见，每个主要城市都见，要让全世界的人都能近距离接触中医药。霍成啊，你在海外推广中医药文化做得好，展会非常支持，想把你公司定为中医药出海重点扶持企业。感谢展会的支持，我一定好好干，把中医药发扬光大。这不是我一个人的事业，是整个展会的文化输出，我必须做好。各位，中医药传承了几千年，是全人类的健康财富。未来，我们希望和全球各国合作，共同推动中药材的标准化、现代化、国际化，让中医药惠及更多人。霍先生，我们那边气候很适合种植虫草，想请你们过来建种植基地，带动我们当地的经济。没问题，我们可以输出技术，输出管理，合作共赢。霍总，这一趟出去签了5个展会的合作协议，咱们的全球产业布局一下子就铺开了。布局是铺开了，但人才要跟上。你去安排，和全球的大学合作，开设中医药专业，培养本体化人才。好的。对了，霍总，国内的公益项目也进展顺利，咱们捐建的50所希望小学已经有30所完工了。企业做大了就要承担社会责任，赚了钱要回报社会。从雪山脚下的一个收购商，到今天的全球产业布局，这条路走了10几年，没走错。霍总，您看，这批大学生太能干了，新技术一用，产量又提了2成。霍总，现在日子越来越好了，我儿子大学毕业也回来在基地当技术员了。好啊，年轻人回来建设家乡才有未来。霍总，这是咱们新品种的测试报告，虫草素含量比传统品种高40%，而且更适合人工种植。很好，继续优化，争取培育出更好的品种。霍总，我这辈子最佩服的就是你。当年雪山那事儿，我就知道你不是一般人。刘哥，当年要是没你信我，也没后面这么多事儿。嗨，我就是个普通人，就是胆子大点儿，信对了人。刘哥，你信我，我不能辜负你。以后基地会越来越好，乡亲们的日子也会越来越好。霍总，我敬你，祝你把生意做到全世界去，一起努力。各位同事，今年是我们公司里程碑式的一年，我们的产品覆盖了全球50多个展会和地区，我们建了12个海外种植基地，23家中医药体验点，我们拿到了30多项国际专利，参与制定了8项全球行业标准。但这些都只是开始，我们的目标是让中医药成为全球主流的健康选择，是让华夏的中医药品牌屹立在世界之巅。霍总，刚收到消息，您入选了全球商业领袖100人榜，是中医药行业第1个入选的。荣誉是虚的，把事儿做好才是实的。还有个事儿，国际健康组织邀请您参加全球健康峰会，做主旨演讲。好，我去，正好借这个机会再推一波中医药文化。10几年前，我站在雪山上，只想保住一批好虫草。现在，我站在这里，想守住整个行业的未来。
中医药讲究天人合一，治未病，这和现代预防医学的理念不谋而合。未来，中医药和现代医学结合，一定会为人类健康做出更大的贡献。霍先生，您的演讲太精彩了。我研究免疫很多年，没想到虫草有这么好的效果。我想和您的研发团队合作，深入研究虫草的药用价值。荣幸之至，我们非常欢迎和全球顶尖的科研团队合作，一起挖掘中医药的潜力。霍总，连诺奖得者都要跟咱们合作，这可是天大的荣誉啊！这不是我的荣誉，是中医药的魅力。科学无国界，好的东西终究会被全世界认可。霍先生，有你们的优质原料和专利技术，加上我们的科研团队，一定能出世界级的研究成果。我相信，中西医结合能碰撞出更多火花。霍总，重大突破！我们和诺奖团队合作研究的虫草抗肿瘤辅助药品，1期临床效果非常好，能显著提升化疗患者的免疫力，减轻副作用。太好了，这才是中药条真正的价值。如果2期、3期临床顺利，这款药就能上市，能帮到无数患者。全力支持，钱、人、资源全部倾斜。这款药要是成了，是功德无量的事儿。从治病救人的初心出发，最终还是回到治病救人上。这条路走对了。家人们，这是咱们霍氏的雪山基地，正宗的雪山虫草，每一根都有溯源码，绝对正品。霍总，做得不错，好好干，走正路，比什么都强。哎，我知道了，霍总，以前是我糊涂，现在再也不敢了。霍总，您来了，基地一切都好，今年的采收马上开始了，辛苦你们了。霍总，您说时间过得多快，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是啊，当年的烂摊子现在成了正规基地。人啊，只要走正路，什么时候都不晚。今天，霍氏首款虫草抗肿瘤辅助药物正式面世，1期临床证实可显著提升化疗患者免疫力，减轻副作用。同步启动全球健康公益计划，每售1盒捐10元，定向用于贫困地区健康扶贫。霍总，您还没下班啊？别太累了。没事儿，马上就好。霍总，您现在已经享誉全球了，公司也这么大了，不用这么拼了。拼惯了，中医药的路还很长，要做的事儿还很多。我这辈子就干好这一件事，把中医药发扬光大，不辜负老祖宗的宝贝，不辜负相信我的人。让我们恭喜霍成先生，他推动了中医药的现代化和全化，为全球健康事业做出了卓越贡献。这个奖不是我一个人的，它属于所有坚守品质的中医药人。
霍先生，您太了不起了，把中医药做到这个程度，前无古人。过奖了，只是做了自己该做的事。霍总，恭喜您，您现在真的是享誉全球了。我从来没想过要享誉全球，我只是想把每一根虫草做好，把每一件事做踏实。走着走着路就宽了，也该回去看看老刘了。霍总，都安排妥当了，下月高带苗就能下地，海外全年订单排满，仓里批次货也都核验完了。稳扎稳打，别着急。霍总，您说咱们这事业往后能传多少年？我这岁数，再过2年就该退下来享清福了。霍总、刘叔，你们放心，我们组刚测的新品种虫草素含量比去年提了8%。我和几个同校回来的伙伴还在模仿野生培育方案，争取明年再冲一节。老刘，你看，只要有后人守住品质，守住初心，就能传100年、1000年。是我糊涂了。霍总说的是，能传多久从来不靠哪一个人，老一辈把住关，接住发展的棒，一茬接一茬，守着初心，走正道，这事业就断不了。从雪山脚下的一次救援，到今天的全球产业，我走了一辈子，只做了一件事：守住中药材的底线，把老祖宗的宝贝传下去。